好，下面我们来看第六章，叫诉讼调解和和解。这是我们总论部分的最后一章。讲完了这个，我们的制度部分都讲完了。哎，我同学说，那这个为什么叫总论呢？因为在一审、二审、再审后面咱们讲的程序当中都有调解和和解的可能。所以说咱们现在总论讲的制度就是在后面分论当中都能适用的。我来解释一下调解和和解的区别。调解是法院居中斡旋，促使双方当事人达成调解协议，解决纠纷，哎，那么和解呢，则是没有法院参与，双方当事人坐下来心平气和的，哎，进行协商谈判，最后呢达成协议解决纠纷。调解和解最后的手段都是达成调解或者和解协议，用意思自治协商谈判的方法解决纠纷。区别在于调解有法院参与，和解纯粹是双方当事人的私利救济，没有法院参与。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调解的适用，我们涉及到调解和先行调解。调解该怎么适用？咱们在前面讲过了，调解是为了干什么？调解是为了解决纠纷，所以解决纠纷的程序，一审、二审、再审全程都能调解，不解决纠纷的程序，非讼程序、特别程序、执行程序一律都不能调解。哎，那么我们所讲的可以调解，指的是法院可以调，法院也可以不调。如果说法院觉得双方当事人的冲突特别剧烈的话，那么他不调解做裁判也没毛病。但是有两个阶段，我们立法规定了法院在这两个阶段之下，你不是可以调可以不调了，而是这两个阶段你必须调。为什么这么规定？因为如果在这两个阶段调解成功了，就可以极大的化简其后的诉讼程序，能够有效的节省司法资源，也减少当事人的诉讼负担。哪两个阶段呢？第一个阶段就是当事人起诉到法院，起诉到法院先接触到法院的哪个部门啊？如果你没去过法院的话，你总去过医院吧？咱们到医院说有个头疼感冒了，你是不是得先挂个号啊？那么这个首先接触到的就是挂号室，挂上号之后拿着一个号条到后面找内科、外科、骨科等等，哎，各个科室去看大夫。那么我们法院也是一样的，到法院之后先找挂号部门，那就叫做立案庭。立案庭的法官是负责对案件进行审查，哎，分流立案，哎，这样的工作。那么起诉到法院在立案庭就要进行一次先行调解，是必须调，不调就违法了。为什么？如果在立案阶段能够调解结案的话，这个案件后面就不用进行繁琐的审判了，哎，咱们也不用再去流转了，是不是就省事了？如果起诉法院在立案阶段没有调解成功的话，立案庭就会把这个案件移到业务庭去，就像我们医院的各个科室，看儿科的、妇科的等等各个科室，移送过去之后，这个科室业务庭在审理这个案件的时候，在开庭审理前，他要再进行一次先行调解。注意，这一次也是必须走的。除了这两次之外，其他的都是可调可不调。为什么他要在开庭前再调一次？因为一旦开庭前要是调解成功了，那咱们就不用再开庭审理了，双方当事人达成协议解决纠纷了，不就又节省了司法资源吗？所以说相当于立案庭拦一把，审判庭拦一把，拦不住正常走程序，拦住了你也省心我也省事，就这个意思。但是要注意，先行调解不是强制调解，还是以自愿合法为基本原则的。有的人说又必须调又是自愿调，那是怎么操作的？应该是这样的，法官说双方当事人均已到场，是吧？现在呢我们依法进行先行调解，问不问当事人愿不愿意调啊？之前他不问，直接张嘴，哎，就开始调，这就叫依职权开始调解。然后问原告，原告方同意调解吗？原告说不同意，法官说好，调解失败。也就是说他一定要依职权，哎，就开始，然后开始之后再询问当事人的意见。好，这个呢我们就说到这里。下面调解的方式，调解是不公开进行的。我们审判前面讲过，原则上是公开进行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在审判当中有严格的事实认定，有法律适用，可以通过这个接受监督，也可以教育民众。但是在调解当中呢，你愿意我愿意，咱们自愿，咱们合法就可以解决掉纠纷。这个过程中啊，法官在里面职权作用的空间呢就比审判要小得多，所以一，没有必要接受我们所说的这种监督；二来呢，为了让当事人没有顾虑的解决纠纷，哎，双方当事人可以放下面子妥协让步，所以调解是不公开的，是效果最好的。
这一点呢，我也不用多说，大家都有一定的社会经验。如果两个人私下谈，很多事情都好谈，你非得把它放到明面上，在众目睽睽之下，那个情况，哎，你的面子，你的尊严感就会影响到很多东西。你比如说，我当着全班同学的面批评了你，你肯定会觉得有点没面子，脸上有点挂不住。但是我私下里把你叫到办公室，指出来你这个论文写作的问题，你可能呢就容易接受的多。所以为了追求就问解决的效果，我们调解是不允许公开的，而且它也是没有必要公开的。这就意味着调解过程不允许别人旁听，调解协议原则上不让别人查阅，调解员呢也不允许把调解过程中知道的事情讲出去，还是有保密义务的。也就是说，从头到尾自始至终，这个调解原则上都是不公开的。当然了，为了保护国社他的利益，咱们有特殊的例外啊。65呢，我们来讲一下调解的担保。调解的担保是干什么用的？就是以担保的形式来促进调解的形成。比如说债权人说，哎，你现在就要还我这5万块钱。债务人说，哎呀，能不能给我缓3个月呀，然后我还你5万2。哎，债权人说，我给你缓3个月有什么用啊，这都已经2年半了，钱你都没还给我，你就是个没有信用的人，再过半年你也没钱还，是吧，我给你这3个月时间没有意义的啊，我不想再相信你了。债务人就说了，我是没有钱，这样吧，这次我用我们家的房子担保，如果说到时候我还不还钱，你直接就可以申请法院拍卖变卖我家的房子。哎，那么如果说这个时候债权人说，我不要你家的房子，你家的房子最多也就卖4000块钱，都快倒了，用两根棍支着呢，那能值什么钱呢？物保不要也可以人保。那么债务人说，那我用我的舅舅作为保证人来给我提供担保，如果说将来我不还钱，我舅舅签了保证书之后，哎，你可以去执行我舅舅的财产，我舅舅那富甲一方你是了解的，是不是？如果债权人觉得，嗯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的债权可能会更有保障，那他就同意了这个方案，接受了担保财产或者是人保，就是保证人，然后给他3个月的期间，双方当事人呢就通过斡旋解决了，哎，这样的一个争议，达成了一个调解协议，那么这个人的舅舅就变成了调解的担保人。此时在这个诉讼当中就形成了三方结构，债权人、债务人和担保人，这样的三方结构，债权、债务、担保人。可是有几个协议呢？只有2个协议，也就是说这个时候债权人和债务人之间要签一个调解协议。我跟你说，老师，那担保人他舅舅要不要签调解协议呢？你要注意，调解协议中解决的只包括债权、债务人之间的5万块钱的债权问题，这5万块钱本来和他舅舅无关，所以他舅舅既不需要签调解协议啊，在他不签调解协议的时候，也不会影响调解协议生效，因为这本来就不涉及到他的权利义务。但是他舅舅要签什么呢？要签一个担保协议，而且他一旦签了担保协议之后，担保协议就会产生法律效力，在将来裁判这个调解书生效之后啊。那么如果债务人不履行债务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拿着调解书和担保协议直接去执行债务人财产，也能执行担保人他舅舅的财产，也能执行担保财产，哎，比如说我们前面说的那个房产。这里面呢需要提醒大家两个问题，一，担保人只需要签了担保协议，担保就生效，哎，满足我们说的民法的担保部分的要求的时候它就会生效，哎，不需要我们说将来送达呀什么调解书生效它才生效，跟这没关系，只要满足了民法上的担保条件，签了担保协议它就会生效。而且还有第二点，一旦将来调解书生效了，我们是直接执行担保财产或者担保人财产，不需要再去起诉他舅舅或者起诉要求就是去执行那个房产了。很多人说为什么呢？我们张老师讲的那个民法上的担保，将来对方不履行我们都得打官司告他呀。原因非常简单，这不是张老师讲的，因为张老师是讲实体法的，我们这本来就是公法，你这个担保本来就已经在诉讼中出现了，你就没有必要再通过一个诉讼去确认它。如果法官同意了你这个调解担保，说明法院已经确认了它是有效的，就这个意思，不需要再去确认一次。